刚入冥界的皇帝皇甫太渊在哪？说。姑奶奶轻点，今日入界的魂魄万千，哪有什么皇帝？他叫皇甫太渊，帝王命格，气运加身，你们怎么可能看不见？怪了，这生死簿上查无此人啊！凡间寻不到，冥界查无踪。皇甫太渊，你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娘说过，出了生死大事才能回去。太渊，找不回你，便是本姑奶奶这辈子最大的生死大事。饕餮姓贪，不知燕族，难以为妻。这婚，本仙君退定了。小殿下，不好了！小殿下，不好了！凌霄贤君闹着坚决要退婚了。什么？退婚？天君许下的姻缘，说毁就毁。贤君还说饕餮姓贪，不知燕族，难以为妻。什么？我看他是皮痒了。说退婚也得本姑娘开口，让他给我等着。凌霄，气死我了！凌霄，你有胆退婚，你有胆站住啊！这背影怎么看着比上次见更有气质了？不管了，先揍一顿再说。站住！天君赐的婚就想赖账，还敢羞辱我族？我看你是给你脸了！这厮怎么长得比上次见还勾人？这拳头砸下去，我心疼。拳头砸下去心疼，不如还你，加倍还给你。咱们就此两清啦。崽儿啊，你讨错债了！你知不知道你刚才在那亲的人是谁？不就是凌霄那渣男换了身贵点的衣服吗？那是凌霄吗？那是雄臣神尊，神界仅剩的神，地位超然。他泯众生却天生没有情根，你玷污了他，那是死路一条。神尊，娘，你干什么？疼！神尊若追究下来，饕餮一族都保不住你。娘，我现在就把你藏到人间，去凡人堆里混着。签了他，断绝亲属关系书。娘，不知道管不管用，总之防一手吧。如果你不幸被抓到了，到时候一定要哭着喊着说你跟饕餮一族早就断绝关系了。你只是我捡来的，我不是你亲娘。崽啊，你自己强吻的男人，惹火的锅就要自己背。知道吗？娘，我也不想连累你们。乖，那以后除了死生大事，你就别回来了。容易暴露，你想被神尊抓回去剥皮抽筋吗？那也不能让我空手套白狼吧？崽啊，咱们饕餮一族元神之力灵未全，你在外面点说就是都脑子不转弯，别上当受骗了。娘，您放心，我沈涛涛聪明着呢。起初20多年，我藏在深山，可野味吃多了真腻。我是饕餮，我要吃世间美味，有一顿没一顿，这乞丐我不当了。当农女做绣娘，全都是又穷又累，吃不饱。救命！救命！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若不嫌弃，随我回家，我教你琵琶谋生。管饭吗？管饱。再来一曲！涛涛，东家说今晚赏你的。东家人不错，虽然他总叫我淘淘，但看在鸡腿的面子上，我就不跟他计较了。淘淘啊，你现在可是咱云城的头摆花魁，卖艺不卖身，名头一响，咱这门槛都要被踩烂了。花魁是什么？能吃吗？夸你琵琶弹得好，是咱这儿最贵的宝贝。哦。淘淘姑娘，别急着走啊。
爷今天赏了1000金，你就陪爷喝一杯，顺便让爷摸摸这小手。我不陪客，滚开！装什么清高？进了这春风楼，哪有爷摸不得的肉？脑子不好使也就算了，手脚还不干净。涛涛，算我求你了，你就从了县太爷吧。他叔叔可是朝中4品大官，你跟了他，那可是泼天的荣华富贵。荣华富贵，我若想要，9重天都是我。爷娘，你跟这傻子废什么话？他脑子不好，你脑子也不好。当初你30两银子把他卖给我的时候，老子就已经吃亏了。30两，原来所谓的恩情引荐，不过是把我当成个物件给卖了。今日你若说服不了这个小贱坯子服侍县太爷，老子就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涛涛姑娘，你就从了吧，人家是高高在上的县太爷，而你只是卑贱的小贱坯子，你敢动我的人，你要是敢动我……契书已毁，尔等从此是自由身。拿上钱，走。总算把那个安撒地方给端了。这人间美味虽多，烂人也真不少。又是这种打打杀杀的场面，本姑娘现在只想躲清静，不想多管闲事。这张脸，除了这落魄样，简直一模一样。受死吧！动他，问过本姑奶奶了吗？你没事吧？多谢恩人相救。长得这么好，死了怪可惜的。冲这张脸，老娘管定你了。他的确是个凡人，真的好像啊。你醒了？你怎么了？你认识我吗？只是有些意外，昨晚救我之人竟是一个小姑娘。哦，既然死不了，那我就放心了。等一等，姑娘，我还没有报答你的救命之恩。这男人长得太合我胃口了，我娘说了，一厢情愿那是耍流氓。为了不耍流氓，本姑奶奶得赶紧撤。恩人，我可以给你很多钱，我还可以给你权力地位。我以身相许，救命之恩以身相许，行不行？此话当真？你真的要以身相许？男子汉大丈夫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那是不是我想亲你就可以亲你了？你快说啊，是不是？如果不是，那我就走了。是，既然许了姑娘，你想亲就……原来这就是两厢情愿的味道，比强吻那个神尊的时候还要甜上几分。原来这就是两厢情愿，被亲了，他看起来比我还高兴，高兴的手足无措了。既然你是我的人了，那就跟我走吧，本姑娘管你吃香喝辣。世间皆道饕餮贪婪，对着这张脸，谁能不贪？涛涛，这又是兴致到了。你既然把自己许给了我，我想亲便亲，你有意见？当然没意见，只怕你亲不够。这小郎君看着清秀，怎么亲起来这么有劲儿？涛涛，昨日我已是垂死之人，为何一夜之间伤势竟能愈合到如此程度？
我幼时在山中遇见一位云游的神医，他见我可怜，赐了几颗保命良药。这药于凡人而言，可肉白骨。救命之恩，当真无以为报。傻瓜，那是我饕餮一族的圣医秘制，再加上本姑奶奶偷偷渡给你的法术，你想死都难。你伤已经大好了，还不打算走吗？这男人怕是赖上我了。不过看着这张脸，我倒也不急着赶他。伤口虽愈，心悸未平。恩人若不嫌弃，我想再留几日。太渊，娘子既然这么有兴致，为夫定让娘子尽兴。太渊，你是我的，这辈子都只能是我一个人的。好，生生世世，我都只是你的小郎君。臣等护驾来迟，请王上恕罪。万岁万岁万岁！皇上，起来吧。涛涛，我……原来你是这人间的帝王。那晚刺杀他的黑衣人全是顶尖高手，以一敌百。我早该想到，寻常百姓家哪里惹得起那种杀阵？原来是人间的帝王，最是无情帝王家，后宫3宫6院，美色如玉。可我们饕餮一族认准了，便只要唯一。他若只是个命短的凡人，我守他一生又何妨？可他偏偏不能只属于我。涛涛，你去哪儿？皇甫太渊，我不要你了。为什么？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吗？如果是身份，我可以解释。解释什么？解释你回宫后会有3宫6院72妃。你等等，本王自及帝以来，从未娶妻，后宫空无一人，只娶了你一人。你所求的一夫妻，本王依你亦能做到。你是皇帝，太后会逼你，我不想强人所难，那太累了。你的家人，你的朝臣，他们能愿意？此事我自己便能做主，在这人间，没人能让你受半分委屈。这浅淡的冷香味怎么会这么熟悉？奇了，这味道竟跟那个被我强吻的神尊一模一样。皇甫太渊，你要是敢骗我，我就把你吃的骨头都不剩。好。涛涛，无论你从前是谁，以后朕绝不让你受半点委屈。启禀王上，已查明，那位姑娘名唤淘淘，实为孤女。3年前，淘淘姑娘救了春风楼一名落水女子，那女子却欺她赤子之心，恩将仇报，设计将淘淘姑娘卖进了春风楼。赤子之心，入世几10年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没直说我脑子不好使。赤子之心，竟被那些肮脏东西如此践踏。姑娘前几日打伤了人，砸了春风楼才脱身。欺负过她的人，通通以死谢罪。至于云城其他人，想活着的，就让那段记忆烂在肚子里，永远闭上嘴。涛涛，回了宫，你便有了新身份。什么身份？燕城王陆大人是朕的心腹臣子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燕城王流落在外的掌上明珠陆涛涛。陆涛涛？这个身份可以更好的保护你，有朕在，这人间没人再敢非议你半。陆涛涛，名字还是我的名字，只是多了个姓。没关系。反正我们饕餮一族根本没有姓氏，姓陆姓草，在哪儿干活不是干呢？只要跟着他有肉吃就行。行，陆涛涛就陆涛涛，听着还挺顺耳。谁敢动他，朕便让这山河一色。
燕城王嫡女陆涛涛于朕威氏有救命之恩，其门第显赫，德才兼备，朕意已决，立陆氏为后，母仪天下。皇上英明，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又是救命恩人，又是金枝玉叶，这身份加持下，这帮老顽固果然一个屁都不敢放。娘娘，这是王上特意吩咐御膳房熬的冰糖燕窝，您尝尝温热可还顺口。你叫青青，这模样长得真讨喜。回娘娘，奴婢是青青。王上说了，娘娘性子直，让奴婢伺候时多顺着娘娘的心意。走，我们抓鱼去。娘娘，您就别担心那些大臣了，莫说异议，这会儿朝野上下怕是要乐疯了。哦，本宫进宫，他们乐什么？您不知道，王上都25了，身边连个侍寝的都没有，上至太后，下至朝臣，整天愁得吃不下饭，就担心江山后继无人。如今娘娘您一出现，王上总算动了凡心，大家都想给您烧高香呢。娘娘，您真乃仙子临凡，就你这小嘴最甜，赏你的，吃吧。谢娘娘，娘娘烤的鱼比御膳房的还香。能从饕餮嘴里夺食，青青你还真是头一份。不过这人间日子确实不错，太渊没骗我，他的后宫果真只有我一人。这人长得简直跟我一模一样。5年前，那时候我还在深山里，原来这一心一意、一生一世、一双人的深情原本是给别人的。沈涛涛，你以为人间情爱是蜜糖，谁知道是颗半熟的李子，酸得人牙根疼。沈涛涛，你居然沦落到给人当影子的地步，跑，现在就跑！可是这世间到哪还能再找一张这么像神尊的脸？影子就影子，反正我也拿他当替身，谁也没吃亏。替身，画中人，这人间的情果然又酸又涩。涛涛，大婚之日怎么喝成这样？也罢，瞧你长得与那人相似，我等到你是他，与你快活一生，也算我得偿所愿了。哪怕只是当成他，你也不愿推开我吗？娘娘，您可算醒了。王上呢？不知为何，王上昨夜进房看了一眼，便退了出去。他在门槛上坐了整整1夜，自个儿喝着闷酒，还一直在流泪。我知道他在哭什么。所娶之人非所爱，甚至还是个醉鬼，是挺难过的。没关系，他爱的是画中人，我只是个替身。可他又何尝不是神尊的替身呢？我爱他，但我爱的又不只是他。这么一想，倒也公平。边关战役，王上御驾亲征，我暗中跟随。魔气不好，魔气不好！3000年前魔族被神尊封印，这剑能灭仙仙元神，可唯独伤不到我饕餮，只是好疼啊！朕御驾亲征归来，他们不问战事，不问朕安，却偏偏在此时上书。朝臣们罢朝要挟，说你无所出，逼朕纳妃充裕后宫，延绵子嗣。涛涛，你希望我怎么做？皇上只管遵从本心，顾全大局便是。守了我10多年，你也该腻了。那幅画中女子在你之前，我可以不计较，但若你现在负我，我便彻底离开，永不回头。王上息怒，王上不可禅位。大燕江山初定，全仗王上精彩夜宴。若您禅位，我朝必乱啊！既知江山离不了朕，便把你们那点纳妃的心思全给朕烂在肚子里。这天下，你们爱找谁做找谁做。这男人居然拿着万里江山逼着满朝文武认输。既然你不负我，那这包袱我便不背了。涛涛，你看此子如何？文武双全，人品贵重，立他为储君，你可放心。皇上看中的人自然是极好的。朕只想让你余生无忧，哪怕朕不在了，也没人敢动你的位子。去吧，守好这江山，守好。
你们的母后。涛涛，朕就要走了，你告诉朕实话，这么多年了，你心里可曾真正爱过我？哪怕只有1分1毫，不是因为这张脸，只是因为皇府太渊这个人。当然，太渊，你记住了，沈萧条这辈子爱的人，从来只有你。哪怕到了生命的尽头，我也得不到你的半句实话吗？你还记得那年朝臣逼我纳妃，我问你希望我怎么做吗？你回答的那么大度，大度的就像你也在盼着我纳妃君一样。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我何时说过我只爱你的这张脸？大婚那晚喝得酩酊大醉，哭着喊着说出口的话，我竟然让他记了60。也罢，瞧你长得与那人别无二致，我等当你是他，与你快活一生，也算得偿所愿。那个男人是谁？陆涛涛，你心里爱了60年的那个人。太渊，父王病故，母后竟一刻都不愿毒熟，自绝于榻前。此等深情，真乃世间罕见。世人只道嫔谍情深，谁知这60年的恩爱里，全是玻璃渣。皇甫太渊，你带着那样的不甘闭眼，我绝不让你就这样走入轮回。刚入冥界的皇帝皇甫太渊在哪？说。姑奶奶轻点，今日入界的魂魄万千，哪有什么皇帝？他叫皇甫太渊，帝王命格，气运加身，你们怎么可能看不见？怪了，这生死簿上查无此人啊！上穷碧落下黄泉，我竟是怎么都寻不着他。太渊，我这个饕餮不仅脑子不好使，还是个胆小鬼。画里的女人，我明明嫉妒的要命，却装作不在乎。守了我60年，我却连一句我爱你都吝啬给你。守了我60年，我却连一句我爱你都吝啬给你。我不相信你会爱我这个替身，可你临走时那一滴泪，分明是为我流的。凡间寻不到，冥界查无踪，皇甫太渊，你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娘说过，出了生死大事才能回去。太渊，找不回你，便是本姑奶奶这辈子最大的生死大事。娘，你快救救我！崽儿啊，不是让你生死大事别回来吗？你这是怎么了？太渊，我夫君太渊，他在冥界查不到，在凡间寻不着，我找不着他了。傻孩子，天上才过小半日，人间已过30载，既然寻不着，那他可能已经转世了。转世了也好，这一次我要早早守着他，让他第一眼看到的爱上的全是我。娘，算到了吗？他在哪儿？怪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别说来世，我竟然连你夫君太渊的前生都算不出来，这天地间根本查不到他的来历。太渊到底是谁啊？他要是魂飞魄散了，我也不活了。哭什么哭？哭什么哭？老娘就不信这个邪！饕餮全族听令，即刻随本王一起杀！啊，不对，一起找上天宫。走，咱们去借天族的轮回镜，无论如何，定要把你那夫君抠出来。借，这有何难？轮回镜就在天机阁，你快去找天机仙君吧。那就多谢天君大度了。不谢，快去吧。崽儿，走。还好，他只是来借镜子，本君还以为他又要来打人了，这老命差点没交代在那儿。什么意思？我娘打人了？打谁了？堂堂天君居然怕成这副德行！崽儿站住！娘怎么不进去了？你先在外面守着，我跟天机将军有点别的事情要私下聊。私聊？借个镜子还要背着我？我娘这副神神秘秘的样子，肯定有猫腻。快看，那不是饕餮王和他家那个小垫子吗？哎呦，饕餮王怎么又来了？该不会是还没打够，又要去揍凌霄仙君吧？揍凌霄？我娘什么时候对他动手了？你们还不知道？100年前，小殿下刚被送下凡，饕餮王就杀上9重天了。订了婚还想全身而退？你当老娘这饕餮卫是吃素的吗？姑奶奶饶命！既然长了一副下流肠子，那就滚去玄冰里冻上100年，清醒清醒。这小殿下该不会对凌霄仙君还不死心吧？呸！你们没听说100年前的那个八卦吗？什么八卦？
饕餮小殿下不喜欢凌霄仙君，他喜欢的是苍穹炫光那一位虚尘神尊。对啊，听说100年前他得知凌霄仙君退婚，高兴的跑来告诉神尊，并且激动的亲了神尊18口。原来清冷神尊和那只小饕餮早就情投意合了，不仅亲了18口，还情投意合，还宣誓主权。那神尊怎么也不管管这帮长舌妇？说到底，亲错人是我不对，可要是让这误会传下去，他万一觉得我是故意赖上他，非剥了我的皮不可。崽啊，完了，这下子全完了！娘，怎么了？天机星君不愿意借了轮回镜吗？借走轮回镜的，正是咱们惹不起的那位虚尘神尊。什么？虚尘，那个清冷孤傲、无情无绪的神尊，他无牵无挂，拿轮回镜能干什么？他一定是记恨100年前我强吻他那场大祸，让他在3界丢尽了颜面。他知道我要找太渊，故意截胡，这是要断我的念想。娘，神尊既然出手了，咱们是不是再也没机会到镜子了？那可是神尊，谁敢去他手里抢东西，那就是找死。崽啊，娘这心里总觉得邪门。你那人间的夫君太渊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连天机星君都算不出来吗？莫说来生，竟连前尘都查无此人。也许我与他真的缘分已尽，他只是我贪心求来的一场大梦。这是天机仙君卖我的薄面，他跟丹叔老君有几分交情，替你求了一颗忘情丹。娘，我不接，我还不想忘了他。既然寻不到，守着那点玻璃渣子一样的回忆有什么用？吃不吃由你，但娘不想看你这么熬着，知道吗？太渊，你临终前问我爱谁，如果我忘了你，这世界就真的没人记得你存在过了。我拿着手令去找丹叔老君，然而我刚拿到忘情丹，就看见被我强吻过的虚尘神尊，他幽邃的桃花眸远远的就灼灼紧盯着我，显然他还记得我是强吻他的罪魁祸首。你站住！我求你了，你别吃忘情丹，我是你那个今天早上刚死的夫君哦。我夫君看着我时，眼神可不是这样的。哦，那是怎样的？眼神温柔，深情款款。就只有这些吗？不然呢？本尊怎么就偏偏栽在你这个缺根筋的小饕餮手里？那怪我嘞。也对，是我强吻了他。神尊大人，100年前那事儿真的是个误会。那日我原本是来寻凌霄仙君算账的，有个不长眼的仙娥指错了方向，说凌霄刚往那儿走，我便一头扎了过去。哪知你恰好在那边，我也没看清，就认错了。神尊有所不知，我这人从小就脸盲，遇到我只能算你倒霉。沈涛涛，你要不要仔细回想一下，本尊刚才是问你这个问题吗？哦，想起来了，他刚才好像是在问。那神尊你是想问什么？本尊想问，你口中那个眼神温柔、深情款款的凡人夫君，真的就只有这些让你念念不忘？好吧，我承认，我先对你动了色心，所以我才亲了你。但是后来我又喜欢上别人了。虽然那人长得跟你一样，但是他比你温暖得多。除了眼神温柔、哼情款款，他偶尔还很酸很失落，因为他以为我心里所爱的人不是他，他以为他只是替身。那他以为他是谁的替身？当然是你啊。哦，原来我和太渊你都喜欢啊。该死的，我对神尊竟然还会心动，我花心，我风流，我不守妇道，我有罪。没有，我只喜欢我夫君。好熟悉啊，熟悉的心动，熟悉的浅淡雪柳香，熟悉的感觉。涛涛，我就是你的夫君啊。你才不是。不对，他就是太渊，为何会这样呢？因为神无情根，而这是我为你生出的情根。情根？这玩意儿还能说生出就生出的？恭喜神尊得偿所愿。娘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说来话长，换个地方慢慢说。我第一次来到苍穹炫光，早就听闻苍穹炫光有春夏秋冬4季，主人喜欢哪一季就会出现哪一季。他知道我最喜欢冬季，于是苍穹炫光呈现了冬季，漫天雪景，美不胜收。只是瞧着这雪景，我总感觉很熟悉，仿佛在哪里见过。画中人，原来那是神尊以苍穹炫光里的一个未来光景所造的一个梦境，也就是此时此刻，太渊以为的替身原是他自己，而我以为的替身亦是我自己。而有些陈年往事，我也终于想了起来。早在3000年前，与魔族大战出战，虽然我还几千岁，
但是我超凶超厉害。魔尊给虚尘神尊的致命一击就是我挡下的。那一战之后，虚尘神尊反杀魔尊，封印魔族，但是我伤势过重，只能封印起来，恢复原形，休养千年。我以命护神尊。我娘心有所感，她请一向交好的天机星君测测我的情缘。原来我注定要对虚尘神尊生气。若强行在一起，还会遭到反噬，小命。但是天机星君说，我生来就有2条情根。我娘闻言灵机一动，就把我和神尊的那段记忆也封印了。所以后来我伤愈，那段记忆却迟迟没有恢复。而且天机星君告诉我娘，我的另一段情缘便是凌霄仙君。凌霄仙君与沈涛涛就此定下婚约。天君私自定了我和凌霄仙君的婚事，便是缘起时。当时事发之后，凌霄仙君请天君出面，但是谁的心里也没底。毕竟说退婚，那是打太天一族的脸。凌霄仙君身份也算尊贵，又长得好看，不如这婚事就先应着。如果以后还是不喜欢他，再退了也不迟。话虽如此，但我娘就等着我对凌霄仙君情动之时，哪料斩断我和神尊的情根。原本那天你去找凌霄仙君的方向是对的，只要你那次见到他，便可红鸾心动。但是有人截胡了，我们确实机关算尽，却没想过神尊愿不愿意。那天我遇到前来截胡的神尊，亲了他，另一条情根就种到同一人身上了。恰逢此时，凌霄仙君看上其他仙子，动了心思退婚。有一办法，或可让神尊生出情根，那便是转世入凡尘，立凡尘的情劫，或可长出情根。可以一试。和您打一个赌，我下凡历劫，我命格不受真的生之控制。您把涛涛送去凡间，也不得干涉且。神尊无情根，但是凡人可以生出情根。如果神尊转世凡人，动情之人不是我，也算他输。我娘说，纵然此法使神尊生出情根，也不会答应他与我的姻缘。苏晨以未来光景造出一个梦境，给转世的自己，也就是太渊。太渊的那个梦，那幅画，纯粹是神尊作弊的。但是事先没有说这样不可以，便算不上违规。为此，我娘既拿他没辙，又很不服气。我回来之后，她先是狂喜我有了人间夫君，但是后来测不出我凡人夫君的命格，她就隐约猜到了。去找天机星君，终于确认了我的凡间夫君，原来就是神尊的。挣扎了一下，暗戳戳一顿操作猛如虎，诱我吃下忘情丹。罢了，本王认赌服输。这一生男人无数，却不曾尝过情滋味。我没有成熟他的那一半神脉，才能生出情根。既得情又长怨，便是好事。他真心为我高兴。有一天，我路过云霄阁，见到院中被冰冻着的凌霄仙君。你是不是真如传言的那样，吃醋了？下界仙山新供上来的，你尝尝。老实说，当然不是吃醋，本尊岂会那般小心眼？本尊冻住他，是因他曾经轻薄于你，又擅自退婚，欺人太甚。可是我娘已经冰冻了他100年，惩戒过他了。确实，但你娘是你娘，我是我，个人仇恨各不同，你说是吧？哦，言之有理，我信了。神尊，您不是答应过我，只要您能娶到饕餮小殿下，您就放了小坟一马？我保证他不会再觊觎你家的小饕餮了，求求您快放了他吧，再动就真的要冻坏了。如果他还敢惦记你家的小饕餮，那我就亲自打断他的狗腿，您看行不行？行。日子一晃，便到了我与神尊大婚的日子。九重天轰动3界，各路神仙齐聚苍穹炫光，就连一向闭门不出的丹叔老君都提着一筐仙丹，乐呵呵的赶来贺喜。瞧见没？这是我闺女，嫁给了神界唯一的神尊，厉害不？当初是谁怕我连累饕餮一族，逼着我签断绝亲属关系书，还说我是捡来的。现在倒是认亲认得起劲。娘娘，该梳妆了。你是没看见，凌霄仙君被神尊放出来后，见人就躲，生怕再被动一次。现在整个9重天都在传，说他是被神尊吓破胆了。想起凌霄仙君那张俊美却委屈的脸，心里毫无同情，甚至还有点想笑。谁让他当初始乱终弃，还污蔑饕餮性贪不知彦足？谁是你们进来的？滚出去！为首之人面容狰狞，周身魔气滔天，竟是3000年前被修尘神尊封印的魔尊残魂。修尘小儿，你毁我修为，封我魂魄，3000年了，今日我定要血洗9重天，让你付出代价！放肆！竟敢在我闺女大婚之日捣乱，找死！涛涛退后，这里危险。今日是我与他的大婚之日，是我们历经1000年跨越生死才换来的圆满。谁敢捣乱，我就吞了谁。我饕餮一族本就不惧魔气，更何况如今我已万年成年，灵智全开，法力恢复10成，岂会怕一个残魂魔尊？徐晨，你护不住他，
我知晓这小饕餮是你的软肋，今日我便先杀了他，让你尝尝痛失所爱的滋味。找死！好崽儿，不愧是我饕餮一族的小殿下，霸气！吓到了？没有，就是这魔尊味道一般，有点腥，不如仙果好吃。人界唯一的神尊，迎娶的竟然是一只连魔尊都能一口吞了的饕餮，这三界我怕是要变天了。方才没惹小殿下生气，不然老臣这把老骨头怕是也要被吞了。魔尊残魂被我吞了，大婚闹剧就此落幕，三界恢复平静。可九重天的神仙们远远看见我就立刻绕道走，生怕一不小心惹我不快，被我一口吞了。我对此十分郁闷，我明明很温柔的好不好？我只是贪吃，又不是滥杀无辜，这些神仙怎么就这么怕我呢？婚后日子过得惬意又温馨，苏晨神尊彻底抛弃了往日清冷无情的模样，化身宠妻狂魔，对我百依百顺，恨不得把三界所有美食都捧到我面前。清晨他会亲自为我采摘最甜的仙露，陪我在苍穹炫光的温泉里泡澡，午后抱着我看漫天星辰，低声诉说着千年思念。我依旧改不了贪吃的本性，每天变着花样找吃的，仙界的仙果，魔界的珍馐，人间的小吃，尽数都在寻觅范围之内。只要我想吃，神尊都会立刻为我找来。神尊，我想吃人间的糖葫芦。神尊，丹叔老君的仙丹看起来好好吃，我能尝一颗吗？神尊，我听说东海龙宫的水晶包子特别美味，我们去偷，不对，是去借几个吧。面对我各种无理取闹的要求，素晨神尊永远都是无奈又宠溺的笑着，一一满足。神界徐晨神尊宠妻无度，被一只小饕餮吃得死死的，别说无情根了，现在简直是情根深重，无法自拔。我就说我家崽有本事，看看把神尊拿捏得多好。只是平静的日子没过多久，麻烦就又找上门了。那日我与神尊正在人间闲逛，品尝着人间小吃，忽然感受到一股熟悉的气息，与当年魔尊残魂的魔气如出一辙，却更为强大，更为诡异。不对劲，这不是普通的魔气，像是上古禁忌之力。这魔气有问题，不能吞，会伤你神魂。哼！你是谁？无名魔面，是魔族始祖。3000年前，你与饕餮一族联手封印魔尊，毁我魔族根基。今日，吾要让9重天人间魔界全都沦为炼狱。魔族始祖，这可是比魔尊还要恐怖的存在，传说中早已陨落，怎么会突然出现？小饕餮，你吞了魔尊残魂，继承了部分魔族之力，正好可以成为吾复活的容器。乖乖束手就擒，吾可留你全尸。做梦！我饕餮一族镇守魔族3000年，岂会怕你这藏头露尾的鼠辈？冥顽不灵！神尊，淘淘，退后！巨臣，小淘淘，你们以为吞了魔尊残魂就万事大吉了？哈哈哈哈！我才是魔族真正的主宰，3000年了，我终于等到复仇的机会了。我想起3000年前，我替他挡下魔尊一击，如今换我来护他。淘淘，不可！果然如神尊所说，这魔气有问题，蕴含着始祖诅咒，吞噬之后会反噬神魂。哈哈哈！愚蠢的小饕餮，感受始祖诅咒的痛苦吧！用不了多久，你就会成为吾的傀儡。我不能倒下，我要保护着神尊，护着三界，护着我好不容易得来的幸福。魔焰，敢伤他，本尊与你不死不休！俗臣，你虽为神界至尊，可吾乃魔族始祖，伤不了我。哼！受了吾之始祖诅咒，神魂必将寸寸断裂。小饕餮，乖乖成为吾的祭品吧！魔焰，只要本尊尚有一口气在，谁也别想动他。我不能死！
我与神尊历经1000年才在一起，我们还有漫长的岁月要相守。我还没有吃遍3界美食，还没有好好陪着他，我怎么能死？痛，好痛！这魔气像是要钻进我的骨头缝。这就是与吾作对的代价。等等，不对，我是饕餮，生于混沌，吞天地万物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那是吾耗费万年精血炼制的始祖诅咒，你怎么可能炼化它？你应该神魂俱灭才对。没有什么不可能。我饕餮一族生于混沌，本就是万物之敌，亦是万物之主。你引以为傲的诅咒，在老娘面前不过是开胃的点心罢了。不，吾乃魔族始祖，岂能被你这小饕餮吞噬？涛涛，你没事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神尊，刚才好痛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是我不好你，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受一点伤害。徐晨，以后再让我家崽受委屈，我饶不了你。是，岳母教训的是。啊！魔烟被我吞噬，魔族彻底覆灭，3界迎来真正的太平。一向高傲的龙族都主动送来无数奇珍异宝与美食，讨好我与神尊。看见没？这就是我闺女饕餮小殿下，3界谁不敬畏？日子回归平静，我与俗尘神尊的婚后生活依旧温馨又搞笑。苏晨，这个糕点好好吃，再给我来2块。怎么又没吃饱啊？3界的美食都不够我吃了。神尊，我听说混沌深处有上古灵石，吃了能增长修为，我们去看看吧。神尊，丹叔老君新炼了一炉长生不老丹，我想去尝尝味道。神尊，我想吃你的神力，看起来甜甜的，应该很好吃。为了不让我乱吃乱吞，他特意在苍穹炫光开辟了一片美食秘境，里面种满了各种上古灵果，养着无数珍馐异兽，每天换着花样给我做吃的。众仙见状纷纷效仿。饕餮神后，此前是在下无数美食，今日特来赔罪，还望神后海涵。在你替我挡下破魂剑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爱的不是我的脸，不是身份，而是我这个人。那当然，我涛涛看人才不看脸呢。虽然你长得确实很好看，往后1000年、万年、亿万年，我都会陪着你，吃遍3界，看遍风景，永不分离。曾经我是一只懵懂贪吃的小饕餮，因为亲错人，被迫流落人间，历经一世情劫，误会重重。如今我是神后，嫁给了满心都是我的神尊，有疼爱我的家人，有吃不完的美食，有漫长的幸福时光。3界传闻，神界苏尘神尊为一只小饕餮生出情根，历凡尘情劫，守1000年思念，终得圆满。饕餮小殿下为爱勇敢，跨越生吞魔护肤，终获幸福。这一段跨越种族、历经1000年的仙凡之恋，成为3界最浪漫、最搞笑、最动人的传说，代代流传，永不磨灭。而我依旧是那只贪吃、可爱、被神尊宠上天的小饕餮，每天的日常就是吃美食、亲神尊，过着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完美！臣下万贵吉。神尊，尝尝人间新出的烤肉，超好吃。慢点跑，别呛到。好吃。神尊，早朝暂停，陪神后吃点东西。我没看错吧？神尊吃烤肉，还当众牵小笑都不笑，现在嘴角天天挂着笑，还吃路边摊，习惯就好。自从娶了饕餮小殿下，神尊的高冷人设碎的渣都不剩了。我有个毛病，吃东西掉渣。
以前神尊洁癖严重，衣角不染尘，发丝不沾灰，连地上一片落叶都要随手拂去。现在我坐在他腿上啃桂花糕，碎屑掉了他一衣襟、一袖口、一头发丝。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太好吃了嘛！好吃就多吃点。天哪！神尊居然一点都不嫌弃小殿下吃东西掉渣。以前他一脚沾一点灰都要立刻施法清理，如今满身糕点焚迹，笑得比谁都温柔。这哪里是把人养废，分明是彻底沦陷了。小馋猫，手脏了。我真的说太好了。神尊最好啦。只对你好。凌霄仙君自从被我娘暴揍，被神尊2次冰冻后，成了3界公认的最惨仙君。以前他是天君外省，众仙追捧，走到哪儿都是焦点，仙子们趋之若鹜。现在是洞仙君，走到哪儿都被人指指点点，小声议论，仙子们见了他都绕道走，生怕被牵连。哟，这不是我们的洞仙君吗？今天没被冻着。洞仙君来了，听说他上次被神尊冻了3天，差点冻僵了。谁让他当初欺负饕餮小殿下，活该！凌霄仙君，好久不见。神官安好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太怂了，果然被吓破胆了。老君，这仙丹不错，我拿点给我闺女吃。饕餮王，这是我练了3万年的疗伤仙丹，不能多拿呀。怎么舍不得？我女婿是神尊，我闺女是神后，拿你点仙丹怎么了？以后你炼丹缺材料，我让我女婿给你找。